是要叫星光跨年夜，斗六亮起来！星光跨年夜，斗六亮起来！12月31号晚上6点半，斗六环保运动公园，在斗六环保运动公园碰鼠森林市集，绚丽烟火秀300秒，和我们一起迎接2021，迎接2021年，一起迎接2021，一起迎接2021年，一起不见不散。